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普惠中医，我是子墨。今天我给大家讲一讲疼痛难忍的类风湿关节炎，给大家分析一个案例，方便你们更好的理解。有一位朋友医院诊断是类风湿性关节炎，最近左右两边肩膀开始轮流的疼痛，疼得完全不能动，也有哮喘发作。哮喘很长一段时间后，右边肋骨也开始疼痛，咳嗽的时候有痰，发作的时候不能转身和抬手，有时候甚至不能呼吸。平时一会儿会觉得燥热，一会儿又觉得手脚冰凉。像他出现这种忽冷忽热、右肋疼痛，这是比较典型的肝胆病的特征。肝胆是负责半表半里的层面，表里不通畅，肝气不能够从表层宣散出去，这个胆气也不能从身体里面肃降，也就很容易出现哮喘。而且肝胆的疾病都可能引起这个肩背部反射痛。反过来讲，肩膀位置的疼痛也不排除是肝胆疾病引起的。中医说不通则痛，有淤血就会导致这个经络不通，从而引发痛症。它这里总结来说，就是肝胆经有郁热，同时还有淤血。小柴胡汤是专门调理这种肝经病的常用药，也可以用小柴胡冲剂，但是剂量要大几倍，一般2次疼痛就会减轻了。它有疏肝和胃的作用，只要是肝胆病都可以用小柴胡汤。组方有柴胡、半夏、人参、炙甘草、黄芩、生姜、大枣、水煎服。有淤血可以用血附逐瘀汤水煎服。它是四逆散和桃红四物汤的合并方剂，有活血化瘀、行气止痛的功效。不仅适合前面讲的上焦淤血症，它也是为这个肝气不舒、肝气瘀滞导致的淤血症而设定的。它也有中成药，但是种类太多了，里面的用量也会有所不同。今天我就讲到这里了，喜欢我视频的人可以点赞，顺便转发收藏一下。有健康问题也可以私信我帮你辩证分析一下。感谢大家的关注。